用放屁声整蛊一下老公，看他会有什么反应。你弄啥来着？你吓我一跳，我放屁了呀！你屁都给我吓回去了。弹簧都是崩的，你放屁，你能不能你撅到哪边放啊？你这污染空气，你知道不知道？你下回放你撅哪边？你别那么夸张，中不中啊？你能不能矜持一点？矜持。老夫老妻了，矜持啥呀？再说了，人家放个屁不是想跟你分享一下吗？那都老夫老妻了，又不是年轻的时候。年轻的时候你给我分享一下，我也许会喜欢。你现在你放个屁，我感觉都可恶心，我都想约，你知道吧？你别放了呀，睡觉吧。真是变了。你再放屁，你试试。憋回去了。你能不能下回你放屁注意点？这屋里边的空气能不能新鲜一点啊？哎呀，你别那么多事儿了，我都跟你说憋回去了。那还好我动作快，我动作慢一点。这空气又被你污染了。呀！你干啥了呀？我这一会儿不注意，你能拿屁崩我腿都又麻了呀！哎呀，我憋不住了，我脸都憋得红多。你真恶心！一会儿来个屁，一会儿来个屁。呀，我不是中红薯吃多了吗？那你明知你好放屁，你还吃啥红薯来吃啊？红气儿嘛。真恶心！这屋里边还有空气了吗？我问你啊。那结婚时候也没见你很放屁，你结了婚你是咋弄着的？你是？你要说这喽，那结婚之前你还说我的屁香呢，你现在咋了？闻不了了？啊，闻多了？那结婚之前那谈恋爱了是不是？那再说了，那有一次在外边你憋得脸都红了，你也没舍得放是不是？你这一结了婚，你可越出越出。你变了，我跟你说，所以爱真的会消失。结完婚之后，我的屁都不香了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再放屁，我给你封住！我跟你说。别笑。你咋了，媳妇儿？你拉的呀？我以为是个屁，没有想到它拉裤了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我都以前跟你说过很多遍了，你拉肚子都不要相信，没个屁！你这，哎呀，我憋住嘛！你赶紧去给我拿纸。你对床你咋弄啊你啊？呀，别叨叨了，你真恶心人！你这真恶心！你都不要你睡觉。快去啊！拿出事先准备好的黄豆酱，倒出了一点，放在手里。趁老公不注意，摸到他手上，看他会有什么反应。快点儿 Later， 咦，你快点儿吧，疼死了！你真恶心人！我也不是说你呀！呀，我那个妈的，我咋的？我手机要不了了。不好意思啊，老公弄你手了。呀，媳妇儿，你是不是消化不好啊？我看到你红薯了呀！呀，你别说了，你细。真恶心！你真恶心！